在这边呢，我要跟大家讲解的是 relationship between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 g at Earth's surface and universal gravitational constant g. OK, so 在这边呢，我们假设我们的地球是一个 perfect square, 可是事实上不是，它是椭圆形的。然后它的 mass 是 m, 它的 radius 是 r。Now the whole mass of the Earth is supposed to be concentrated at the center O. Consider a body of mass M, 然后 lying on the surface of the Earth as shown in figure 3.6, 就是这一边。然后 the size of body is very small compared to the Earth. Then the distance between the center of the body and the center of the Earth will be approximate equal to the radius of Earth.Radius of Earth 呢，其实是很大的一个数目来的。OK, 等一下啊。So, radius of Earth 的情况之下呢，是 6.375×10^6 meter。So, 其实是 很大的一个号码来的。然后，我们的那个 gravitational force 呢 of attraction of the body due to the Earth is given by F=gmm/r². F=gmm/r² 呢？我们上一堂课 ，OK， 在那个 Newton gravitation 呢的那个部分，已经是有学到这一个 gmm/r² 了。m 是地球的 mass，OK。有学生就问我老师，什么时候用大 M， 什么时候用小 M 呢？其实你从头到尾一直都用小 M 都不用紧的 ，m1、m2 这样都不用紧。但是当他讲的是地球的 mass 的时候呢，我们通常都用大 M 来代替。OK， 这个大 M 代表那个 mass of the Earth。OK， 在这一边我们刚刚有讲了嘛，就是说这一个 M 是那个 mass of the 那个地球。OK， mass of the Earth。然后 R 是它的 radius 啦。So the force acting on the body of mass.Due to the Earth gravity process as an acceleration g, this force is the weight of the body and is given that F=mg. F=mg 我们在 Chapter 2的时候我们有学到了。然后，其实我们在前面的这一个上一堂课的时候，我们有用这个 F=gmm/r², 我拿到的 19.63， 然后我用 F=mg 我也拿到 19.62， 其实是一样的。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其实就可以知道，就是说我的这个 F 跟这个 F 其实是一样的，所以我的 mg 等于 gmm/r², 然后我左边越越右边越 m， 所以我剩下 g 等于 gmm/r². So 我的 gravity 的 formula 是 g 等于 gmm/r² 这一个。So 我们要把这个 formula 背上来， g 等于 gmm/r². OK， 就是我们的那个 gravity 的 acceleration 会是等于这个constant g 乘以地球的 mass 再除以它的 radius 的 square，gm/r². 然后 equation 3 give the value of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 on the surface of Earth. This is clear from the expression that the value of g is independent of the mass. 你看它不会，它的 g 是不会被你自己本身的 mass 所影响了，也不会被它的 shape 所影响了，也不会被它的 size of the body 影响了。然后它纯粹只是 based on the 那个 mass of Earth 还有 radius of Earth 这样。所以我的 g 等于 gm/r². OK， 好，这个 formula。OK， 来那个执行可以吗？这个 gm/r² 这样。到这边有任何问题？没有问题。有点不明白。什么东西不明白？就是，可能做的时候不明白啊。你刚才讲是可以听得懂啊，可是就是刚刚知道，所以就有点不明白。就你这一个是能够明白，对不对？就是说这一个。我的 F 等于 mg， 然后 F 等于 gmm/r², 它拿到的会是一样，这个可以没有问题。明白。明白哦，所以通过
mg 等于 gmm per r square 的时候，我越减，我拿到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这样可以啊？那个小字母的 g 是 probably deceleration，9.81，大字母的 g 是 gravitation。是6.67乘10^10^1。啊，这样懂了，这样懂，OK。OK，好，OK，也比以前刚刚进来。好，在这一边呢，我的 g 呢，这个小 g 呢，其实是9.81。我的这个大 g 呢，其实是6.67乘10^11。然后我的这个 mass 呢，mass of Earth 在这一边，我拿到它的那个 mass 是什么？5.98乘10^24，所以5.98乘10^24。然后这个 r 是这一个东西，OK，所以它其实是这样算出来的，它是通过这些号码这样算出来的，OK，so 我的这一边呢，我的那个 gm per r square 的时候，我就由那个gm per r square 6.671减11乘5.98×10^24，然后下面这一个是6.375×16的 square，所以它拿到9.81，所以我们的9.81其实是这样来的，OK，so 这个9.81是这样来的，所以我旧的课程我们是用10的，比较方便算嘛，OK，可是在这边我们是用9.81，然后so variation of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So，在不同的地方呢，它的那个 gravity 是不一样的。以前我在读 Form One 的时候，我的 Form One 老师就跟我讲，那个 gravity 呢，其实不是整个地球都一样的哦，在不同的地方会不一样的哦。OK，然后而它这个呢，它是从一个地方跟另一个地方不一样，为什么不一样？他也没有讲啊。其实他讲我也是不懂啊。然后现在呢，在这一边就有讲解，This is due to the fact that the Earth is not a perfect square, a perfect sphere，它不是一个球体来的。OK，so 它在 pole 这一边呢，就会那个什么，就比较靠近圆心。然后那个什么卡杜里斯蒂瓦，那赤道这一边它就比较大出来。所以我们知道 g 等于我们刚刚学的嘛，g 等于 gm per r square 嘛，gm per r square 这个 formula 这边错了，OK，g 等于 gm per r square 的情况之下，这样我的这一个 r 越大的情况之下，它的 g 就比较小，所以这一边的 g 是比较小的，所以这边的 g 会比较大的，OK，所以在这一边它的这个 rp。这个是 R1，所以我们在知道这边 R1 大过 RP，所以我的 G 在 equator 呢是比较小的，OK。然后在那个南极、北极的时候，它会比较大，OK。So G increase as we move from equator to the pole of the Earth，所以我们在这边过来的时候，我的 G 都会在增加，这样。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它的 G 是最大的时候。OK，这一边也是，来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G 是最大的，这样。OK，好。然后variation of G with 那一个它的高度。So 我们知道那一个 r，我的这个高度增加的时候，这样我的 r 也会跟着增加。OK，所以我的 r 增加的时候，我的这个下面的 r 也会增加吗？就是说。我这一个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 嘛，还是这样嘛？So 我的这一个 r 呢，是我的那一个，我的小，它的那个 r square 是那个距离的 r square，所以我的小 r 呢是大 R 加 h，OK，大 R 加 h，所以当我的那个 h 增加的时候，那么我的那个大 R 也小 R 也增加，所以我的 g 会减少，因为这个增加，这个减少它。inversely proportional 的，所以我们知道，当我的那个gravity is given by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OK，好，
来，在这一边呢，这一个，我要给大家看一个很神奇的东西。So，你们的学校老师呢，他会给你们看这样的一个表，在那个课本里面，他也有这样的一个图。然后这个图是什么东西呢？他就讲，OK，这个是在地球里面的时候，OK，它越接近地心，它的那个 G 就越小。然后这个是在那个刚刚好外面 surface 的时候是 G，然后它越来越高的时候，它的 R 增加的时候，它的那个G 也会减少。为什么当它的 R 增加的时候，它的 G 会减少呢？OK，好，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知道在这一个地方，OK，我在这个点的时候，它的 G 呢是那个 gm 和 R 是吧？M 是一个 constant，R 是一个 constant，G 也是一个 constant，所以这个 G 其实本身也是一个 constant。然后它来到这边的时候呢，这个 G 呢，它是等于 gm 和 R square，小 R 的 R square。OK，好，所以我们在这边一个是大 R 的 R square，一个是小 R 的 R square，这样。OK，gm 和 R square，这样。OK。So 这个我叫它 G prime，这个是我 equation one，这个是我 equation two。我拿我的 equation one 来除我 equation two 的时候，这样我的那个G prime 除以 G 会是等于 gm 和 r square 除 gm 和大 R 的 square。OK，在这一边我乘 r square。乘 r square，这样我的这个 r square 才可以被月减掉，然后我再乘 r square，这个也乘 r square，这样我的这个 r square 可以被月减掉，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就有 g prime over g 等于 gm 大 r 的 square over gm 小 r 的 square，然后我的 g 跟 g 月，m 跟 m 月。然后我把我的这个小 g 乘过来，我的 g prime 呢就会是等于 r square，什么 r square g 和 r square 这样的东西。我们知道 g 是9.81，然后我的那个 r 呢，它其实也是有一个固定的号码。刚刚我们在这边，我的 r 是这样的一个固定的号码。Radius of the Earth 嘛，这个 R of the Earth 是一个固定的号码，所以这个是 constant，这个是 constant，这整个都是 constant 来的。So 我们有在 Form 5 Chapter 1的 Variation 那边知道，我的 G prime 等于 constant 乘一百 R square，所以我的 G prime 会什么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一百 R square。So，这一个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100 r square 的话呢，我们在这一边，我有 y 等于，OK，我用这个y 等于一除 x square，它的那个 shape 是这样的。当我的那个 x 大过零的时候呢，这样，它的那个 shape 是这样的。所以我的这一边这一个地方就是这样的一个 shape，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因为我的 g prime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r square。OK，so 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 g prime 等于这样，然后 r 等于 r 加 h，然后这样除变成这一个东西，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拿到的是这一个。OK，so 我刚刚在做的这一个部分呢。我这个是在它的这个 r 其实是我的 r 加 h 这样，这个是在地球外面的，地球表面准准的时候是9.81，当它越来越高的时候，它的那个 g 就越来越小，所以我们的这个当它离地球越来越远的时候，它的 gravity 就越来越小，然后它在准准地球表面的时候是9.81。它越高的时候，它的那个 G 就减少，OK，这样。
它越高，它就越减少。这个是它在地球的外面这一个部分，所以它其实是在我们刚刚的这一些，我刚刚讲解的这一个部分，其实是在讲这一 part。我们刚刚讲这的其实是这一 part，我们刚刚讲的其实是在这一 part，这一 part，这一个地方。OK，我们刚刚讲的是这一个 part，这样。好，so 是 this part。OK，如果你刚刚这些你听不懂我在讲什么的话呢，不用担心。你需要做的事情是什么？你只要知道，当我的东西离地球越远的时候，它的地心吸力就越来越小，然后它的 shape 是这样的，per r square 了，然后它不是只是 per r 而已，它是 per r square，OK，、okay? 很快的减少，这样，OK。所以我刚刚讲解的这一个呢，就是那个参考书这边讲解的这个东西，它只是参考书，它把中间的那些步骤省略掉了。OK，好，接着呢，我们再来看这个 separation of G with 那个深度。OK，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这一个你要知道，就是说我这一个外面的这一圈是我的那个地球。OK，外面的这一圈是我的地球，然后我的那个 G 呢？刚才的是离开地球，OK，然后现在的这一个东西呢？这一个是我的地球表面，所以我们的这一边，这一个是我的地球表面，这一个是我的 G，这一个是我的 G，这一边是我的 G，OK，然后我的 G 呢会是等于 gm per r square。OK，然后在这一边呢，这一个是在它里面，地球里面，OK，这一个是在地球里面，泥土里面，地球里面，这个是地球里面啊。So 地球里面的时候，它在这一边，这一个我的 G prime 是在这一边，这个是在地球里面，它就有 GM 波，这一个 R，这一边是 R。per r square 这样，OK，好，然后这一个是 mass of earth，然后这一个是 mass of 里面的，OK，这一个是 mass of 里面的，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这一个 mass of 里面我叫它 m prime 了，OK，所以我的在这一边的时候，g 等于 g m per r square，这个是在它表面的，刚刚好地球表面的。然后我们的 mass 呢，会是等于 velocity 乘以 density。OK，在这一边，我的地球呢，OK，我的 mass 呢，会是等于 velocity 乘以volume 乘以 density。volume 是什么呢？OK，地球 mass of 地球，这个是 mass of Earth 这一边。然后4/3 πr³，所以它把它想象成它是一个。那一个 sphere，OK，他把它想象成它是一个球体，OK，他想象它是一个球体。然后我们的这个球体的这一边呢，它这一个就有一个 r 的存在，OK，我的 volume 是4/3 πr³ 嘛，所以它这一个的 r 是大 R，4/3 π 大 r³，ρ 是 density for earth，OK。然后这个是 m prime，同样的，我的 m prime 会是4/3 π，那个 r³ρ，OK，好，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呢，OK，我们的这一个 g prime 呢，它就会变成了那个等下呢，不要紧，我留着这样。OK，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个是 equation one，这个是 equation two，然后我的 equation one 除 equation two 的时候，我就有 g prime over g 等于 g m prime per r square over g m 二 per r square。好，然后我的这一个 m 是什么东西
m 是四分三派 r cube rho，所以它就有 gm prime m prime 是四分三派 r cube rho per r square。那下面这一边是g 四分三派 r 大 r cube rho per 大 r square。然后我这一个跟这一个月，然后接着我这一个跟这个月。然后它就会变成了这一个等于 g 四分三派 r rho over g 四分三派 r rho， 然后我就 gg 越四分三，四分三越派派越 rho rho 越这样，所以它的这一个就有 g prime over g 会是等于 r over r， 所以我的 g prime 等于我把这个乘上去，这个乘上去，所以它就会变成 g per r， 然后 r 这样的东西。然后 g 我们知道 g 是 9.8 亿，然后我的 r 是什么呢？ r 是这一个，都是 constant 来的。OK， 所以它这一个呢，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g prime 呢，会是等于 constant 乘以 r。所以我就可以知道，就是说我的 g prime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r，g prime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r。所以在这一边我们就懂，就是说它的那个什么r 增加的时候 g 也增加，所以我的 r 增加的时候我的 g 也会增加，这样。OK， 所以在这一边的这一个图里面，这一边这个图里面。我们的这一个其实是在这一个部分 ，OK， 我们拿的是在地球里面的这一个部分，所以我们刚刚做的其实是在地球里面这一个部分，这一边这一个部分，这样，地球里面的部分，这个是在地球里面的，地球里面它正常外表这一边是 G。当它越进去的时候，它的 gravity 就越小，这样 ，OK， 越进去的时候，它的 gravity 就越小，就是这样的。然后，其实我在做的这一个呢，是勃朗宁的这一本参考书里面的这一些讲解啦。然后，其实这一个讲解在课本里面没有讲了，课本里面呢，它就只是给这个图而已。就是说我们只要知道它在地球表面的时候是它的 g 最大的时候就可以了，这个时候是最大，当它进去里面的时候它是直直这样减少，然后它离开那个地球的表面的时候它是这样和 r square 这样来减少，很快的减少，这样。 OK， 然后我的这一个是，你就想一下啊，它是这一个，这一个是 for 那个假设我的那个什么 x，OK，我的这一个 x， 我的 x 大过一 ，OK， 好，这样了。然后过后呢，我有那个y 等于 x， 然后它是在那个零跟一之间 ，OK， 零跟一之间，所以它其实是这样的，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这样的一个图啊，这样 ，OK， 类似是这样的啦。当我的这个增加，然后呢这样 ，OK， 这个是这样，直直的，然后这一边是这样的 ，OK， 好。所以我们记得，就是说它在地球的表面的时候是最大的，刚刚好的时候那个时候是最大的，当它出去外面的时候，离开远的时候。它是这样，然后当它进去里面，地球里面深入里面的时候呢，它是越来越小的，这样 ，OK， 好。
所以我从刚刚到现在呢，我们的重点在哪里？OK，抓重点啊，抓重点啊，重点是在我的那个地球的 gravitation 呢，gravity acceleration，gravitation 呢 acceleration，它的 g 等于 g m per r square，这一个 g 等于 g m per r square 这一个。所以，我在这一个环节，我们一定要懂的 formula 是这个 g 等于 g m per r square。OK，然后，我刚刚在讲，就是第一个 case 是我的这一个，在地球的表面的时候，这一边它是 g，然后当它离开地球的表面越来越高的时候，它的 g 也会跟着改。我们知道，当我的这一个 g 跟着这样。我的那个 radius 这样增加的时候，我的那个它的改变会是怎样？它的改变是这样的方式来改。OK，so，我们在后面的练习的时候呢，它会问这样的一种题目，就是说，当你的那个东西离开地球的时候，它 graph 会是怎样？它 graph 就是这样。OK。那我们看这一题，他说，A rocket is launched into the space from the Earth. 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 represent the force of gravity F act on the rocket？是这样，所以它其实是这样啊，per r square，其实是 g 啊，g 也是可以啦，那个 F 也是可以啦。OK，是这样的，有这样的一种类型的题目。所以刚才的那一种题型呢，就是我们知道，当它的那个 h 增加的时候，我的那个 g 是这样来减少的。然后在这一边的第二个部分呢，它是我的那个东西进入地球里面。当我进入地球里面的时候，我的 g 会有怎样的一种变化？OK，当我进入地球里面的时候，我的 g 会跟 r directly proportional，就是说我的 r 减少，我的 g 也减少。所以在这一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粒其实是地球来的，这一边的这一粒。这一粒其实是地球来的，OK，这个是地球，好，这一粒是地球，然后这一粒是地球，当我的那个进去里面的时候，这一个是在 Earth Center，它进入地球 below the Earth surface，进入地球的时候，它的那个 g 是这样减少，当它离开地球去到远的时候。它是这样的一种方式减少，OK，所以整体到这一边为止，到这一个地方为止，我们只需要知道，就是说我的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然后它是在这一个地方，这一个地方 g，OK，也就是这一个地方 g，OK。然后，当它离开很远，向外太空发展的时候，它的 g 就这样减少。当它向里面地球的那个地心里面的时候，它也是这样减少。所以它的 g 最大的时候就是在地球的表面的那个时候。好，接着我们看 the importance of knowing the value of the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of planet in the solar system，就在我们的太阳系里面的那一些。的 g，每一个星球的 g，我们都懂的话呢，它的重要是什么？所以我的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所以我的这个 g 是6.67乘10 to the power 减11，然后我的 m 是 mass of the planet，r 是 radius of the planet，然后 for 地球的话，我们用那个 gm per r square 的话呢，就是在这一边这一个这样乘出来，拿到9.81，OK，所以这个是地球的这样的一个东西。然后接着呢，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一个它就有那个太阳系里面的1、2、3、4、5、6、7，再加太阳八个星球，so 它的 radius 这个是它的 r，这个是它的 mass，然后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找出它的 g，OK，这个是找它的 g，so g 是什么东西？g 是 gm per r square 嘛，so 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它是gm per r square，那就这样6.671-11乘 alpha m over alpha x square，然后我在这一边 CLC
他问我 mass 是多少，我放 5.97124 5.97124，然后它的 x 是多少？6.3716，然后16，然后拿到的是9.81，所以我就可以拿到那个地球的是9.81了咯，这个9.81咯。然后在这一边第一个，它的这一个是 mass 是3.29123等于它的 x 这个是2.4316。然后我拿到的是 3.72、啊、所以它这个 3.72 是这样来的，这一个我的这一个 4.48 4.87 124等于这一个是 6.05 15，所以它拿到的是 8.87， 诶，这个是16啊，16来的不是15，这个是 6.0516 OK， 所以他拿到 8.87 OK， 所、以此类推，你把这些号码放进去，然后再把这些号码放进去，放进这个 G 等于那个 GM per R square， 我拿到的是这个。然后我的 G 图这个的时候呢，就是说我们知道在 Form 1 Chapter 4的时候，我的 Rate and Ratio 我知道 A to B 是 A per B 的意思，所以这个其实是 G 除 Gravity of 那个 Earth， 所以我的这一个 3.72， 所以我的 3.72 除 9.81 我可以拿到的是 0.38， 就是这样来的。OK， 这个 0.38 是这样来的啊，所以我的这一个同样的，我的这一个 0.9 是怎样来的呢？ 8.87 除 9.81， 所以我的这一边呢，它这一个是8.87 然后拿到的是 0.90 OK， 好，这一个是这一边，这一个是这一边，这样。然后他自己除自己肯定是 E 啊， Gravity of Earth 除 Gravity of Earth 啊，其他的我们都可以拿到这样。所以通过这一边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 Jupiter 呢，它是地球的那个地心引力的 2.64 倍哦，这个特别大， 0.38 so 我的这一个Mercury 跟 Mars 的情况之下是比较小的，就 0.38 这样。 OK， 好，这个表呢，它就找出每一个星球的 radius 和每一个星球的 mass 来算每一个星球的 gravity， 然后它的每一个星球的 gravity 除地球的 gravity， 然后它拿到 它是地球的几倍啊，地球是地球的一倍啦，然后 Jupiter 是地球的 2.64 倍啦，然后这一个是 0.38 倍了，就是这样。 OK， 好好，在那个 last column of table compare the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 of the planet to the earth， 然后 Mercury 它是那个 19/50 as strong as that of earth， 然后那个很大的星球像 Jupiter 呢，它的 acceleration 是 2.6 倍 of 地球，然后它的这个Mars 跟 Mercury 呢，他们的那个 size 是不一样的，但是它的那个 gravity acceleration 差不多一样。So 这个 information useful 呢， because we can know the weight of an object on the surface of 每一个 planet， 就是说你在每一个 planet 的时候，它的 weight 会改变。OK， 在这边我们要知道啊， weight 会改变， mass remain constant， mass 是不会改变的。mass 你的那个东西是1kg， 在地球是 1kg， 上到月球也是 1kg， 去到水星火星任何一个星球它都是 1kg， 可是它的 weight 的情况之下呢，它会跟着它的 weight 会跟着它不同的星球的 g 那边改变， w 等于 mg， 所以我的 g 增加的时候，我的那个 W 也增加，然后我的 G 减少的时候，我的 W 也减少。
所以我们要小心。OK，有这一种类型的题目，就是说它的 mass，它去到哪里都好，它的 mass 都是一样，不会改变的。这个是我们要知道的。然后，since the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 different for different planet, it's easy to define the weight of an object on that planet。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那一个 gravity of Mercury 呢是地球的19/50。OK，然后这一个某个东西在地球是 W 的话。然后那个东西在 Mercury 是19/50 of W 咯，然后它原本是1000 N，然后在地球是1000 N，然后它在 Mercury 的话就是380 N。OK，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那一个这个1000 N的东西，它去 Mercury 的时候是380，然后在月亮的时候是它的1000 1/6啊，167，170。啊，然后不同的星球，它就有不同的那一个 weight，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它的 mass，OK，m 在什么任何星球都一样。然后 weight W 在不同的星球有不同的 W， OK， 所以它的 W 会改变，它的 M 不会改变， OK， 所以就是不会改变，不会改变，这样，所以它的 mass 是不会改变，只有它的 weight 会改变。所、so, 以这边这一段这样长，其实只是在讲什么 ，mass 不会改变 ，weight 会改变，就是这样而已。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他就有跟我们说这个什么东西啊，就 importance of knowing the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of the planet in solar system。So for space exploration 呢，就是那个星球探险 ，use gravity as a thrust。Okay, spaceship can use the gravity of planet to push them forward like a catapult. This can save energy and can make spaceship go further. 就是它推动啊，用地球的地心引力来推动那个它的那个太空船。然后 orbit the planet. Space satellite can orbit the planet and provide information on the atmosphere and the surface of the planet.Now, exploration of the surface of planet. Rocket can land safely on the surface of the planet. 然后 survival 的情况之下呢，就我们可以 development of medical research. So 那些研究呢，它就去太空那一边，它是 zero 或者是 weak gravity 的地方做那个研究。OK， 就是说，哎，那个药物是在不被地心引力影响的情况。然后 study and forecast of weather.就是我们有那个什么那个 satellite 人造卫星，然后它可以给我们的那个大气层的那个 condition， 然后让我们来预测那个天气，所以我们才能够有预测啊什么时候下雨啊这样。然后 progress in telecommunication， 然后它的那个人造卫星它在地球那边转动，然后他就我们把那个信号发给人造卫星，然后卫星再发去你的那个台那边，这样 OK。好，所以这个是那个通讯。然后在这边 impact of gravity on human growth 呢，这一个 effect of gravity on human growth， 它 lung size 这边呢，就是breathing is related to air pressure and not gravity。So gravity affects blood flow to the lung, but does not change the size of the lung. 然后 density change, density depend on the mass and volume. The mass and volume do not change with gravity. 然后那个我们 move from 那个 Earth to Moon, 然后它的 weight 不会改变，然后它的 mass 是一样的，它的 weight 改变，它的 mass 一样的，然后它的 density 呢，其实是不会改变的 ，density 是不会改变的 ，OK，
density 是那个density 是mass per volume 嘛？OK，我们要知道 density 这一个 density 是 mass per volume 嘛？mass 不会改啊，volume 也不会改啊，所以在这一边的情况之下，它的 density 不会改变咯，does not change 咯。然后那个 fracture of the bone，然后 gravity smaller than the gravity of the earth can cause bone density to decrease。OK，你去到小的那个 gravity 的地方，你的 density 的 bone density 会减少。然后，因为你的那个骨头不用对抗那个大的 gravity，然后那个骨头容易碎。OK，特别是你的那个屁股跟你的脊椎。OK，然后那个。Circulatory system and blood pressure，血压，还有血液的循环，在小的 gravity 的地方，那个你的那个心脏的那个血泵出去的哦，会减少，所以它的那个血会比较慢，然后血液循环比较慢，然后那个你的血压会变小，OK，这一个是这本参考书提供的啦。然后，可是课本要的东西是更多。然后我们现在接下来看课本了。好，在这边我们就看课本的这一个，他在这边要我们 relate 那一个g 跟大 g，所以在这边 f 等于 mg，f 等于 gmm per r square，所以它 Newton second law 的话，f 等于 mg，然后 universal law of gravitation 的时候，它是 mm per r square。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mg 等于 mm per r square，然后我的这个 m 跟 m 约，所以我的这个 g 等于那个gm per r square，这个 gmm per r square，所以它变成 gm per r square 这样。OK，好，然后再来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一个它让我们去算。当我的那个它的 g 会变成多少？就是说我们的 g 的话呢，它是这样，这一个刚刚我们有算，哎呀，我们算这个嘛，6.67乘10^-11乘这一个5.97，5.97哦，不是5.98，OK，so 6.67，然后5.97乘10^-24。然后这一个是6.37 to the power of 6，然后我拿到的是9.81，OK，所以这个是9.81。然后过后呢，当它变成 2R、3R、4R、5R 的时候，它会变成多少？So 它的 2R 的时候，我们的这一个gmm per r square 嘛，这个是2乘这个，然后它变成2.45。所以它从9点多变成2.45，这一个是 2R 的，OK，然后在这一边我们这一个是 2R，然后接着我们来到这一个，它是 3R 的时候，然后它会变成这样，1点多，OK，这一个是 3R 的时候。然后我们有4R 的时候，这一边这个4R 的时候，我拿到的是这样。然后当我拿到5R 的时候，我放5R 进去的时候，它拿到的是这样。OK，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它的这一个是9.81、2点多、1点多、0.6、0.3。所以如果我去 plot 它的话呢，它的那个 graph 会是这样的。OK，所以它的 graph 是这样的。OK，so 我们的这个 value of g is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distance from the center of the earth。这个是在地球里面，这一边是在地球里面。OK，这一个是在地球里面。地球的泥土里面
OK，这个是什么？离开，OK，就离开地球表面的时候，OK，是这一段，这一个，OK，so 刚刚我们在那个巴朗伊的那一边就有看到这个东西，so 我们在巴朗伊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是这个，OK，然后也就是这一个，这样，OK，好。好，在这一边呢，它就有这一个什么人造卫星，然后我们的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然后我的 r 呢是 r 加 h 啊，就是从那一个地球的 center 去到那一个 satellite 的 center，所以它的 r 是它们之间的这个距离，所以它是大 r 加 h 这样的东西。所以 example 一这一边来我们看，OK，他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他说 the mass of the earth 这一个是我的 m，然后 radius of earth 是这一个，他要你找它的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它的大 g 是这一个，so 我们的 g 等于 gm per r square，so 我的 g 是6.67乘10 to the power 减11，m 是5.97，然后乘10 to the power 24，然后 r square。那6.37乘10 to the power 6的 square 啊，就是这一个啦。OK，我们刚刚算了这么多次，然后就拿到9.81了。这我们的 gravity 是9.81 meter per second square，就是这样。OK，所以这一题它就是9.81。好，第二题在这一边，它有一个雷达。的那一个人造卫星环绕着那一个地球，它高度是480 km。What is the value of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它问 g 等于多少？然后这个是它的 height，是480，它是 in km 哦，我们要把它换成 m，乘1000，它才会变成 m。所以这个是480000 m 这样，OK。所以，如果我们要看得比较形象的话呢，它其实是这样的一个东西。OK，这样，就是说，它在这一边，它告诉我这一个 r 是这一个 r，然后 g，然后 m，它的 h 是这一个，所以这一个是480000，然后这一个呢是6.37乘10 to the power 6。所以我的那一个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呢，它会变成了那一个gm per r square，而我自己本身喜欢做的事情是我的 r 是 r 加 h 这样的一种东西，所以它在这一边，但是我又不喜欢这样做了。以前我喜欢这样做，我觉得现在我觉得直接 r 加 h 的 square 这样会比较容易了。OK，所以我的 g 是这一个6.67乘10 to the power 减11。m 是那个5.97乘10 to the power 24，然后我的 r 加 h 是6.37乘10 to the power 6加480000的 square。很多学生这一边他 km 没有换成 m，他这样放进去就错了。你记得 km 要换成 m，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一个是6.67、5.97。然后它下面这一边只是在这个地方加480000，就是这样而已。所以它的答案呢就会变成了这一个8.4的86 meter per second square，应该是8.5。啊，课本给的答案是什么？8.49。8.49，我刚刚在纠结到底要写多少个 significant figure。OK，算了，我习惯数学，我习惯写 four significant figure。刚才那个9.81啊，它上面这个它是用9.81，它放两个小数位，这边它也放两个小数位，可以啦，放多不会被扣分的啦，放少才有可能会被扣分。OK，好。好，接着我们看课本，它讲 important of knowing the value of g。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when the value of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of the surface of planets is known, the magnitude of the gravitational force G, can be calculated. Knowledge of the value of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play an important role in the space exploration and community of life. 所以在这一边，它在这一个，它叫我们找 m mass radius of sun moon，然后还有其他的 planet in the solar system，然后过后找这些 information，在一个 table 算每一个的 g。啊，这个我们刚刚参考书里面就有啦，只是参考书里面它没有算月亮跟太阳的咯。OK，然后在这一边它是什么 gather info on the importance of knowledge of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 of planet in space exploration and continuity of life。这一个就我们的参考书那边刚才也有看到这个东西了。然后在这一边我们的 gravity 是9.81。然后我们去星球探险的时候呢，它是会 explore to 低或者是高的 gravity condition。然后 what are the effect of gravity on the growth of human？这一个 activity 3.8的这一个，它要我们找这一个东西，就是说，你这个 activity 3.8，然后它要。Difference in density，然后如果在 low gravity 的时候，density 会怎样？然后 high gravity 的时候，density 会怎样？然后这个 bone fragile size of lung blood circular system 跟 blood pressure 这五个，它要我们填这个表。来，我们看一下那个我在另外一本参考书 PanAsia 的参考书，我找到了这一个，它是这样啊，它跟那个。Balangi 的有一点不一样。Balangi 讲它的 density，因为 density 是 mass over volume 嘛，so mass 没有更改，volume 没有更改的情况之下，它的那个 density 是不一样，但是没有改更改的。可是，在另一本参考书 PanAsia，它这一边说什么 density 什么 of the，density，然后 of the body decrease，due to the loss of the bone and muscle mass. OK，so 我们去到 low density 的这个地方的时候呢，它的这个什么这个 density of the body decrease due to the loss of the bone and muscle mass. OK，好，就是这样。好，so 在这一边，如果我们去那个 high gravity 的地方的时候，它的那一个。Density of the body increase. OK，它的原因跟这一个啦，because 它的那个muscle 增加，muscle 的 mass 增加。好，然后 bone fragile 的情况之下呢，就那个 bones becomes more 比较容易骨折骨碎 due to loss of calcium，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就会是no significant change in 那个 fragility，OK，然后 size of lung，OK，lung size 会变小，OK。增加哦，increase，然后增加，expand，OK，然后因为它的 gravity 小，它就扩大，OK，long size，然后可是它去到那个high gravity 它挤压它，所以它这一边它是 reduce，OK，
然后 contracted，然后接着在这一边它的 blood circulation，血液循环，so 它的 blood，collects in the upper parts of the body，okay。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它是那个 blood collects in the lower part of the body due to difficulty to flow upward。Her blood pressure 是那个血压，so lower blood pressure and heart rate。然后这个它就是什么？Higher blood pressure and heart rate。OK，好。这一个是我从 Panacea 的参考书找到的答案呢，然后可是课本他自己本身问这一个的时候，他是没有提供答案的。所以这一边我们就把第二个部分的讨论完了。